好，各位 SYN 三洋机车的朋友，大家好，这里是 SYN 市政的抽奖活动现场。那今天是2012年9月17号第11次的抽奖。那今天呢，我们同样会抽出3名的幸运得主，他也会得到我们的ASUS最新一代的变形平板电脑。那首先呢，我们今天有一样是邀请到2位嘉宾。那首先第一位呢，是我们三洋工业台北总经销总经理黄明正先生。好，那第2位也是我们的成长法律事务所肖世光肖律师，欢迎肖律师。好，那今天我们的抽奖嘉宾同样也会帮我们抽出3名的这个幸运儿哈。那首先呢，我们就先将之前上周所保留的抽奖券拿出来。然后也请肖律师帮我们检查一下，就是箱子是否都没有经过拆封。好，那律师确认完后，那我们请肖律师来帮我们做一个拆封的动作。好，肖律师拆封完，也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把那个箱子里面的抽奖券帮我们倒到那个抽奖区里面。好，那等一下箱子给我们肖律师检查一下那是否抽奖券都已经全数倒入我们的抽奖区。这边还有1箱好，肖律师第1箱 OK 吗？好，那接下来是第2箱。那检查过后的箱子也同时给我们镜头检查一下是否就是抽奖券都已经完全倒入了我们的抽奖区。对，还有第2箱。好，接下来是第3箱的部分。好，那我们3箱同时都已经就是把我们的抽奖券都倒入抽奖区了那同时间呢，我们也把本周所收到的抽奖券也倒入了我们的抽奖区，我们请工作人员协助一下。好，这个是我们本周所收到的一个抽奖券的部分那也请肖律师帮我们检查一下，是不是都全数倒到我们里面里面好像还有。好 ，OK， 我们给镜头看一下好，那我们本周的抽奖券也已经全数倒入我们抽奖区那我们工作人员同时间也帮我们稍微搅拌一下把抽奖券稍微搅拌均匀一下。抽奖券非常多我们搅了非常的久。好，那我们现在全数的抽奖券都已经均匀的搅拌了那现在呢，我们就请我们的王总经理来帮我们抽出本周的第1位的幸运得主。好，我们第1位的幸运得主已经出炉了好，那我们请黄总经理来帮我们宣布一下那我们本周第1位抽出的幸运得主是流水编号是035124， 035124，得奖者是王庭和。王庭和，那他的购买县市是台中市。台中市
那我们同时也给肖律师检查一下哈，确认没问题的话，我们就把抽奖券哈粘到我们的中奖榜单上。好，那接着我们再请黄总经理来帮我们抽出本周的第2位的幸运得主。好，第2位的幸运得主也出炉了哦，我们来请黄总经理来帮我们宣布一下。那本周的第2位幸运得主，他的流水编号是035872。035872，得奖者是信爱乡。信爱乡，那他的得奖县市是台中市。哦，又是台中市哈。那我们也请肖律师来帮我们同时确认一下哈，没问题的话，我们就把得奖者连到我们的这个中奖榜单上。哦，看来台中市非常旺哦。那现在我们再请黄总经理来帮我们抽出本周最后1位的幸运得主。好，最后1位幸运得主也已经出炉了哈。那我们请黄总经理来帮我们宣布一下本周的那个最后1位的幸运得主，他的流水编号是030444。030444，他的得奖者是陈之龙。陈之龙，那他的购买县市是台中市。又是台中市哈，非常恭喜，台中市非常的旺哈。那我们肖律师帮我们确认一下，那没问题的话，就把我们的抽奖券连到我们的中奖榜单上。那以上呢，就是非常恭喜哈，我们3位的幸运得主哈。那本周看到台中市是非常的旺，连庄3个都是他们哈。那这些本次呢没有抽到的这些抽奖券哈，我们一样哈会自动保留到下次的抽奖日。那我们现在就来进行一个封箱的动作哈。那首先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把箱子都拿出来。OK， 那我们请肖律师这边有一个，我们还有多了另外一个箱子，那请肖律师帮我们做封箱的动作。那其他的另外3个空箱子，我们就可以先把它装入抽奖券好，那我们同时确认一下箱底是否就是没有经过拆封就是另外3个。好，肖律师检查过都 OK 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本周一样没有抽到的抽奖券把它全数装入我们的箱子内好，请工作人员帮我们协助一下，抽奖券装入箱子。好，以上是我们的本周的抽奖活动那同时间在工作人员执行那个装箱的动作之前呢，我还是跟大家来宣布一下我们 SYN 执行这个 SYN 是真的活动总共有3项的活动首先真的1就是买我们的 SYN 的3洋机车我们就送免费的新车的保养那真的2呢，我们是月抽汽车1部那这一部汽车是什么呢？就是我们2011年年度风云的现代New Elantra 1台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周呢都会抽3台华硕变形的平板电脑它是最新的这个华硕的一个变形平板电脑。那活动呢执行到现在呢，9月17号呢，我们总共已经送出了66台的平板电脑，还有4台的汽车那下次的抽奖日是9月24号。9月24号，那也请各位还没购买3洋机车的朋友们，可以加紧脚步，越早买的话，机会是越大好，我们可以看到说抽奖券非常的多，非常的踊跃。好，那已经装好的箱子我们也请肖律师来帮我们做一个封箱的动作。这边有一箱。
本周的封条哈。好，我们请肖律师帮我们盖上去封章。好，肖律师也帮我们做了签名的动作。好，我们首先第一箱已经封完了哈，那我们也请工作人员哈帮我们协助把箱子给镜头看一下，是否就是肖律师有帮我们完成这个封箱的动作哈。那首先这个是第一箱的部分。好 ，OK， 谢谢。好，这边肖律师也帮我们就是贴上本周的封条哈。好，第二箱我们肖律师也已经封箱完成了，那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把箱子给镜头看一下。好 ，OK， 确认无误。好，第三箱同时也是用先放上那个封条哈。好，我们第三箱也已经就是封箱完成哈，那也请给镜头看一下。好，确认第三箱也已经封箱完成了哈，接下来是我们本周最后一箱。好 ，OK， 我们最后一箱也已经封箱完成哦，那也请工作人员把我们的箱子给镜头看一下。好，谢谢我们工作人员辛苦了哦。那以上呢就是本周我们 SYN 是真的抽奖活动现场。那我们今天也一样也抽出了3名的幸运儿哦。那我在这边谢谢黄总经理，还有就是肖律师。好，谢谢各位SYN 三元机车的朋友们，那我们在下周见，拜拜。